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拿电脑维修店，我是你们大拿姐，分享日常维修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苹果15寸的电脑换键盘啊。用户说了，键盘进牛奶了，有些按键没反应，有的时候摁不动，手感不好，这个就是故障现象。还留了一张纸条，密码的话是123456788，我们试一下啊。删除键，好，删除键可以用，1不能用，2不能用，3不能用，4不能用，5不能用，6不能用，7不能用，8不能用。那相当于进不了系统。我们拿外接键盘试一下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可以用的啊。敲个回车也没用，还是乖乖的敲外接键盘的回车啊。好，回车正在进系统。进来系统的话，其实这个地方就已经有提示了啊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提示的话是不能识别您的键盘，必须识别后才能使用。说白了，键盘的话就是出现了有问题，然后再报错。那我们点击继续，它正在识别啊。一直都在识别不过去啊，这就不用等了，这就是键盘的问题，我们直接就关机吧。那这个电脑关机之后呢，拔掉这个外接设备，因为键盘不能用了，我们单独的话呢是把这个键盘给它进行更换。那如果这个机器你要去了官方的售后的话呢，它不是给您换键盘，它是把这个你现在眼睛看到的这一切都换掉。价格当然也是天价，包括电池也会换掉，因为电池是粘在这个壳上面的，所以你现在眼睛看到的这一切，包括电池全部都更换掉啊。那废话不多说，我们拆机。用户是邮寄过来的啊。那换键盘的步骤是什么呢？我们先拆开底壳，然后把整个主板拆下来。键盘的话在主板的最下面压着，最后我们才能拆到这个键盘。键盘上能看到的这些眼，它都是有铆钉或者螺丝的，我们都需要把它清干净或者拆干净。那我们先拆底壳，底壳拆开掉之后，我们发现另外一个问题哈，像这个看到了吗？这基本就是属于电池鼓包了吧？只要你把螺丝拆了，它就没有那股劲儿了，它绷不住了。这个机器电池的话，可能也是鼓包的。那我们把底壳给它拆下来，底壳灰尘还挺大。那这个机器我们拆开底壳，我们可以看到啊，第一个的话呢，电池鼓包；第二个的话呢，你看这个灰尘，环境不太好呀，环境一般般啊。两边风扇灰尘都很大。那废话不多说吧，我们先把这个主板给它拆下来。主板的话，我们就拆下来了啊，到处都是灰尘，到处都是灰。那主板拆下来之后呢，剩下还有2个风扇螺丝，还有一个这个是电池的啊触点。风扇这边的风扇灰尘也是很多。这个是键盘的排线，就这个位置有点发黑了。键盘排线拆开之后的话呢，这是一个防静电贴纸，我们也把它要撕下来。那这个贴纸我们撕下来了，这是防静电贴纸。贴纸撕下来之后呢，我们就能看到这个机器，它这个的话是这个就是铆钉，白色的部分是铆钉，这个深色的话呢是螺丝，它是铆钉和螺丝的组成。所以的话，我们先要把这个螺丝给它拆掉，然后再去拆铆钉。那这机器基本上螺丝我们就已经拆完了，拆完了之后呢，我们接着给它处理铆钉。那这个机器所有的螺丝我们都拆的差不多了，铆钉的部位我们也给它都拆完了。看，倒一下，这都是铆钉。那大拿姐拿着大拇指把它这个键盘给它拆下来了啊，我们要把这个键盘进行更换。这键盘进了很多次水，感觉故事满满的，里面都是各种的油渍啊、水渍，哎。那这个机器的话，整体我们也清理干净了，拿出这个新的键盘。那键盘我们装平之后呢，接着我们给螺丝装回去。那这键盘我们处理好了。螺丝铆钉的部位我们也给它粘好。
机器装好，这个是排线、主板。那主板我们装平了之后，那我们接着把这所有的接头还有螺丝给它拧回去。这个机器所有的螺丝我们都装完了啊，开机看一下。接上电源，开机。好，屏幕亮了。好，键盘也亮了。那我们再次输入一下密码。这次输密码的话就进来了啊。这个是苹果自带的键盘测试软件。当大姐把手放在一个按键上面的时候，它都能显示。那证明这个键盘就是可以的啊，可以没问题。那关于这个键盘呢，我们就换好了。这个就是它那块旧的键盘拆下来。那关于这个苹果15寸的 MacBook 更换键盘维修分享视频到此就结束了。键盘更换难度还是挺高的，不建议小伙伴们自己动手。喜欢的还是关注一下哦，拜拜。